骑长城白果园。现在叫百库园还差不多，现在都破的不修。哎，桃花，不对，这是樱花。小竹林啊，竹子的清香的味道是吧？溜溜的啊。我们一开始的预期没有太高，所以说觉得还行。终于来到骑长城遗址，这是月季山东坡段。骑长城，不过这个骑长城看着这个石头。这垒了没有2000多年呀？正儿八经骑长城垒了得2000多年了，2600年了。
大车大车。深沟危险，得多深个沟的。不知不觉入花园，这是。绵延数百里，数百米，大部分年久失修，都烂了。年久失修，可是了不得了。就这地儿竟然里面藏着一个大飞机，看一下这个大飞机，看一下这个大飞机，你说这大山里面竟然藏着一架飞机。什么型号呀？这是大飞机呀！我先讲啊，火红的我先讲。好有历史感。我先探索一下啊。哇，驾驶舱。还能动，这开一个飞机可不容易啊！这么些指示灯。天际线航空有这么个航空公司吗？你去看看吧，保存的还挺完整的。啊？这个树真是挺厉害的，这个树凭一己之力把自己长成一个刺猬啊！